北京时间10月7日 ,NBA 季前赛的比赛继续打响。骑士在主场迎来了凯尔特人的挑战。在上周的时候，双方有过一次交手，骑士最终战胜了凯尔特人。骑士的表现也是让人眼前一亮。今天的比赛中，凯尔特人的两大当家核心欧文和海伍德都是宣布休战。目前双方第一节的比赛已经结束，骑士30-21领先凯尔特人9分。而在第一节的比赛中，两队也是发生了十分激烈的冲突。在首节比赛还剩下3分38秒的时候， J.R. 史密斯与贝恩斯在篮下发生身体对抗，在争抢篮板的时候，两人的胳膊也是纠缠在一块，随即两人也是爆发了冲突， J.R. 推了一把贝恩斯。但是这个时候，绿军的斯马特十分激动地冲了出来，而 J.R. 也是毫不示弱，塔图姆和罗齐尔来拉住斯马特，都被抱倒在了地上，场面也是相当的混乱，裁判也是直接将情绪失控的斯马特罚出了场外。这个时候 JR 也是向斯马特做出了再见的手势，而在随后裁判也是来到技术台看了回放， JR 和贝恩斯各的一次普通犯规，而 JR 的推人动作则是被吹罚了一次技术犯规。而慢镜头回放的时候，贝恩斯这动作确实有点脏，贝恩斯一直夹着 JR 胳膊，这个动作很容易让胳膊脱臼，而当年乐福的胳膊就是这样直接脱臼了。贝恩斯的被人动作也是让来了很大的争议。